嘿，今天我们来学一点东西吧。啊嚏！哎呀，不好意思，刚打了个喷嚏。Pingo，你刚才是咳嗽了吗？哈哈，是啊，我刚才确实打了个喷嚏，我感冒了，不好意思啊。AI 是可以感冒吗？没错，我们 AI 也会感冒哦。What？